好，三审的配置，它默认是文件。我们之前用的这个三审，它默认就是以文件形式来储存三审的。那我们这节课用数据库来储存它，因为在一个真正在跑在产线上的项目的话，它对性能的要求其实是比较高的，是吧？尤其是一个大并发量的一个项目，所以说一般我们能存在数据库就存在数据库，是吧？存到文件它的读写速度太慢，是吧？那大家可以到我们的这个项目跟目录下有一个目录叫 config 是吧？配置，配置里有一项叫 session 是吧？点开它，就这个地方第一项 driver，它现在的配置是说它是调的是环境文件里的一个 session driver 这个参数是吧？如果不存在，它就直接用 file 作为一个默认的。一个session 的存储方案，我们到这个环境文件里看一下有没有这一项呢？有是吧？session driver 还是 file？那我们这里可以改成什么？database 是吧？database。那你改成 database 之后呢？你就需要给它建立一个数据，建立数据表是吧？那就有相应的字段。那这个其实 Laravel 已经给我们做好了是吧？还有一个 artisan。一个 artisan 的命令是 php artisan，然后跟一个 session 后头跟一个 table，这个桥段了啊，table 啊，这个地方它有点小，它就 session，然后 table 是吧？table，好，我现在要到项目目录去是吧？my Laravel 里去，好，这样就可以了，php 命敲吧哦。HP artisan session table 是吧？table 回车。好，他说 migration created successfully 啊。这个时候我们用一个 composer 给它 auto load 一下是吧？composer down 一杠，然后 auto load 啊。它这里说重复的文件是吧？这个可能是我之前建立的一个文件，还有一个。create session table 这个已经有了是吧？已经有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叫说 php artisan，它既然已经有那个 migration 就没关系是吧？artisan 之后 migrate，他说我这个密码有误是吧？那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修改密码，把密码修改成你当前项目正在用的密码是吧？好，他说migrated 是吧？已经建好了。那我们到数据库里来看一下，是不是真的建好了？我们说，use 什么呢？我们的数据库名字叫 malarva。好，我说 show tables 是吧？看一下，大家发现，首先它有个 migration table，这个是 Laravel 帮我们建的是吧？然后还有个 sessions 这个 table 就是我们刚才建的是吧？那还有一个 users，就是我们自己建的。这个 sessions 我们可以看一下是吧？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sessions，好，它一共只有三个字段，对吧？第一个 id，第二个 payload，第三个 last activity，啊，一共就这三个字段，也都很简单，我们可以去手动的去建立。当然，如果用命令建立的话，要快捷一些，是吧？而且出错的可能性要小一些，是吧？更加的工程化，好，那这样一来呢，我们在这个 session 的配置里已经，我们在 session 的配置当然是在这里了，在这里啊 session 的配置里已经改成 database，然后我们也把这个数据库建立了，数据表也建立了，是吧？那这样一来，我们试一下，我们继续我们昨天的这个，那第一页 task。好，我们看一下 task，它是存了一个键值对是吧？username 等于这个是吧？然后 task 二它是打印所有的这个 session 信息是吧？task 三是取出我们刚才存进去的这个信息是吧？好，我们再试一次，这次呢刷新一下，我们看一下，它说username 等于这个没有问题是吧？好，我们现在不急着去看，我们去看数据库是吧？我们去说select
哦，from 什么 sessions 是吧？可以看到，哎，这里有一条记录是吧？大家发现这里有一条记录，ID 等于这个是吧？ID 等于这个，然后这个 payload 等于这个是吧？然后 last activity 这个是一个，也就是时间戳是吧？它有这样的一条记录，对吧？那这个呢，就是一条 session 记录，是吧？一条 session 记录。那如果我们在这里刷新一下，那我们再到数据库里看一下 select all，大家发现这个就变成了另外一条了，就不再是上一条记录了。它同样还是一个 session，刷新一下，它这一条没有了，但是这个 session 还是存在的，它这个 session ID 是变了的，对吧？token 这个 token 是变了的，对吧？好。那这个呢，就是一个 session 数据库的配置方法。当然，大家还可以把 session 存到这个 cookie 里，是吧？还可以存到这个 memcache 或者是 redis 里，都没有问题，对吧？